到的第一个目的地就是奶茶，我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这个灯都没有亮，因为现在中午。现在在米兰看电视，这个是主人，但是床上是我的东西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也是我的东西，好神奇。他住在那个别墅里面，厉害吧？我骗你们，不是别墅。好大的帽子，这帽子还蛮小的。今天是在米兰第二天，这是我新买的围巾，我不知道怎么围，但是还可以吧。现在在潘姨的学校里面，我们要去什么什么 lab， 就是只有预定了才能在里面做衣服。未来的设计师。哎呦，湖人，我是未来的服务生，也不是吧，导游。我一开始还找不到路，后来找到了这家。这家稍微有一点点贵，我刚刚试了一条裙子，然后那个尺码是 S， 可是还是太大了，而且我穿上特别像那种少数民族，就是要准备跳舞的感觉，而且要40欧还是什么，反正昨天去那家还不错，叫什么 Huma 呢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么读，就是 Humana， 大概这么拼吧。嗓子不太好，现在又要回去潘姨，哎呀，盼盼学校找他，然后去吃晚饭。然后今天背的那个包呢，是我在大阪买的那个利的包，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包，因为上面我别了一个小兔子。这个兔子是在首尔的中路一街那一站出去，那个店我后来还也去过，但找不到了，就是很神秘，就不见了。我走了很久都没找到那家店，不过也是因为第一次去的时候我没有把那个店名给记下来。拿吧，你犯罪证据在我这里。这不是我，我今天在了。我们现在在米兰大教堂。今天天气不错，所以人很多。我们要思考一下怎么拍照。这是我前天买的帽子。这件外套呢是盼盼的，不是我的，因为我的外套实在有点太肿，结果今天我很肿。OK， 我们要去拍照啦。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欧美的那种网络红人，怎么样？刚刚在 Other Stories， 然后买了件外套。只要75欧，原价是150欧，虽然75欧对我来说还是蛮贵的，但是呢，因为我来荷兰的时候只带了2件外套，然后就是只是为了保暖而已，所以就买了这件好看一点的。现在我们要去买奶茶了，这个算公演吗？我也不懂。现在在米兰中央车站，打算去科莫湖，然后我现在戴着眼镜，因为睡得不够多，等会儿去火车里面再戴美瞳。我们现在在一个咖啡店里面，虽然我不能喝咖啡，因为我有点感冒。
就是那个坐火车的地方，然后这里还可以看那个列车表。这个口红是那个姜饼女孩，我感觉视频里看好像没有很深，可能是因为这什么，就是那个 You Like， 有那个哦，青年相机有那个提亮的那个效果嘛。虽然我弄的是原图，但是这个原图也要比是那个苹果自带的原图好看多了。这个灯光蛮好看的。我们现在到科莫啦，看很多山。我和盼盼的同学还有他的室友一起来的，现在是跟着盼盼走，希望他没有走错。然后我现在已经变装完成，本来是戴着眼镜，我真的觉得这口红在视频里很好看呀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继续走啦。开始了。你在干嘛？哎呀，我们都吃完了，我现在想要早上拍一下。好吧，给你们看一下最后一块什么蓝莓烘焙芝士蛋糕。不是，我也很饱。What's his name? Google 的意思吗？ Google 现在在科莫，哦不对，搞错了，被辣椒，哦，又有只小狗。他有一米七，他也蛮高的，反正我也不知道，我可能跟潘一样高。我刚刚有没有绣过这个？这头发怎么是？刚有没有绣过？哎，这是头，这帽子。我刚有没有绣过这个耳环呀？没有吧？是不是很好看？哦，刚绣过了，不好意思。还是好看的。现在就准备回去了，快下午六点钟，我快没电了，人太多了。我站了左边的位置，现在不过很多人都站了位置，所以无所谓。我没有带那个插头，不然可以充电。边，我觉得这也是快车贵的一个原因，但我没有好好利用，好可惜哦。回到荷兰要10点多了，就这样啦，希望下次盼盼可以来荷兰玩。